看我又买了什么新宠物，给大家打开看看。虽然我提前开箱看过，也让大家感受一下开箱宠物的心情。我买的3只秃珀西耳鸡平安到家了，这就是有着迷你小鸵鸟之称的秃珀西耳鸡。据说它们长大后羽毛会更加蓬松，像个毛绒玩具。我把它们放到生态鸟笼里，它们呆住了。看这3小只有没有丑的可爱？特别是那只花的，特别像小鸵鸟。每只鸡尾巴上都有个圆球，看起来特别萌。看它们的黑脖子，这是有多少天没洗澡了？眼睛还挺大的，也不知道长大后羽毛会是什么颜色。